这里就是广西柳州的三江侗族自治县。这里山清水秀，民风淳朴。这里依然保留着淳朴的民风民情。今天继续跟着北京老刘，跟着头条去旅游。踏平了山路唱山歌，撒开了渔网唱渔歌，唱起那牧歌牛羊多呀，落过了天上的群星座座。今天从柳州开车去三江侗族自治县。三江隶属于柳州，但是离柳州并不近，开车大约3个小时。一路上可见广西典型的自然风景，非常漂亮的山。我们首先到达了城阳八寨景区。城阳八寨景区现在是个4A 景区。顾名思义，这里有8个侗族村寨。一进村寨，满眼的绿。前面这个就是城阳桥，这是一座非常著名的风雨桥。这座桥始建于1912年，整座桥不用一丁一卯，也是目前保存最为完好的一个风雨桥。在侗乡侗寨，一般来说，有村寨必有鼓楼，有水必有风雨桥。这个就是城阳桥。风雨桥顾名思义，就是人们在这里遮风避雨、聊天聚会的地方。城阳桥两边都是非常美丽的风景。城阳八寨一共有8个寨子，其中有3个寨子规模比较大。今天天气比较热，我们只准备走2-3个寨子。寨子里可以看到，人们仍然保留着很多传统的工艺，他们把这些工艺传承至今。这个桥也是城阳风雨桥的一座，叫合龙桥。桥上有很多村里的老人，一般都是男的休息，女的在做手工艺品。前面也有个寨子，太热了，不过去了。这里有一个鼓楼，也是城阳八寨里最大的一座鼓楼。这个鼓楼有20多米高，进去看一下。鼓楼也是基本寨子里的人们在这里聊天、聚会、议事的地方。里面有很多桌椅板凳。鼓楼中间都是空的，抬头看一看顶部，也都是没有一丁一卯的。在这里吃饭，你们中午准备吃饭。这里吃饭有个习俗，都要被拦着。这种仪式就叫做拦路，主人会在这里唱歌，也需要对歌。只有对歌结束才可以进去吃饭。今天的午饭吃的是长桌宴，这顿午餐实在是太丰盛了。
按常桌宴的惯例，主人们还为我们唱歌。下午，我们离开了城阳八寨，前往三江的县城。这个是三江县城的三江风雨桥。这座风雨桥是新建的，但是长达将近1公里。中间像正常的桥梁一样，可以通行汽车，而两边就是风雨长廊。欣赏一下这座最长的三江风雨桥。风雨桥身兼桥、廊、塔3种功能。到桥上走一走，依然有不少老人在这里纳凉休息。从河岸边来欣赏一下这座风雨桥。很多当地人在桥边休息。其实这里夜景非常美丽。离风雨桥不远，就是三江最大的一座鼓楼。这座鼓楼也是目前世界上最高的侗寨鼓楼。鼓楼高达42米。进去看一眼内部的结构。这座鼓楼也堪称世界奇迹。这么高的建筑也是没有用一丁一卯，全是木材搭建的。这座鼓楼也是三江大侗寨景区的主要建筑之一。三江大侗寨也是4A 景区，在鼓楼的对面也是一个侗寨。这个侗寨叫越野侗寨。寨子里有一个造型独特、规模宏大的建筑——侗寨鸟巢。显然，这里正在打造三江的旅游名片。寨子里有很多新建的民宿，也有不少餐饮娱乐设施。前面有一场迎宾表演，这是晚餐前的拦路表演。这么多美女干嘛呢？表演吗要？这个大竹竿就是拦路的道具。拦路歌舞表演开始了。他们在表演侗族大歌。应该表达的是迎宾的意思吧。他们表演完还需要客人来跟他们对歌。等候吃饭的人们一直在想唱什么歌好。就没有新中国，预备唱。没有共产党就没有新中国，没有共产党就没有新中国。
还是这位大哥比较机灵，指挥大家唱了一首歌。喝完了拦路酒，大家开始去吃晚饭。吃过了丰盛的晚饭之后，已是黄昏。今天晚上准备观看一场非常棒的表演，是侗族的歌舞表演《做魅》。表演就是在前面这座鸟巢里。这个大型的实景表演非常的精彩。做魅就是当地年轻人一起谈情说爱，从相识、相知、相恋到一直婚嫁的过程。一起来欣赏几个小片段。这个歌舞表演分成了4、5幕，从1更、2更、3更、4更表演下来，把侗族年轻人整个的婚恋过程做了一个完美的诠释。这个是女儿出嫁，老母亲依依不舍的场景。这个歌舞表演规模非常大，表演的场地也装扮得非常美。表演的最后，演员们还邀请观众上去一起表演。整个的表演还是非常吸引人的，观众们也看得如醉如痴。今天一整天在三江侗族自治县还是过得非常充实的，既看到了美丽的风景，又体验了当地的风土人情。明天准备去柳州的融水苗族自治县，请继续关注老刘的柳州之旅。这里是广西柳州的融水苗族自治县。融水有很多地方景色非常优美，尤其是这里的老君洞和双龙沟。其中老君洞是徐霞客34年旅行中待的时间最长的一个地方。今天就带大家去看看这2个风景区。这个就是融水的老君洞。老君洞这个地方景色非常优美，古代有非常多的文人墨客到这里居住过，并且为这里写下了很多很棒的诗篇。其中最著名的是徐霞客，这个就是景区里的徐霞客长廊。长廊里还详细介绍了徐霞客在这里停留10几天，每一天发生的细节。而为什么这个地方竟然是徐霞客在周游全国时停留最长的一个地方，好像也是个谜。难道只是因为这里风景优美？老君洞的这些园林宗教设施始建于唐，兴盛于宋，
唐宋以来有很多的文人墨客在洞里面留下了大量的诗文、游记和碑刻，一共有摩崖石刻100多处，是非常珍贵的历史文化遗产。在巨大的岩洞中，陡峭的岩壁之上，有非常多的摩崖石刻，都是一些文人墨客的笔记。徐霞客就在这里临帖了很多的诗篇。这个开阔的地方是个论道广场，往前走就是一个巨大的岩洞。往岩洞里走一走，崖壁之上可以看到很多摩崖石刻，有些字迹已经看得不太清楚了。据说老君洞里以前有一个高达7米的形似老君的钟乳石，但现在已经找不到了。里面是个巨大的溶洞，非常漂亮的钟乳石。当然，老君洞里最珍贵的是摩崖石刻。这个溶洞规模虽然不大，但是还有一定的可看性。这个老君洞以前叫真仙岩，是容州古8景之首，被称为水月洞天，里面还有一条小河。走出老君洞，可以继续往山上爬一爬。这个是半山腰上的一个隐仙洞，也是一个巨大而美丽的溶洞。这个溶洞比老君洞里的溶洞感觉要面积大得多，很深。里面的钟乳石被五光十色的灯光打扮得非常漂亮。这个溶洞应该是在半山腰，隐藏在巨大的山体之中。穿过这座溶洞，大概要花费半个小时。前面终于走出了溶洞，出来就是半山腰，还可以继续往上爬。这里还有一个非常漂亮的吊桥，在2个山体之间，前面有座漂亮的小山。这个山看着小，爬起来挺累的。下面就是刚才经过的吊桥。这座山上有一些现代的设施，包括高空秋千，还有这个玻璃栈道。尤其这个玻璃观景台，可以看到整个风景。从这里看上去，老君洞周边的风景还是非常美的。
难怪古人有这么多人喜欢这里，定居这里。下山选择了山后的一条路，最后做了这种玻璃滑梯下去。20分钟的路，坐这个2分钟就到了。从山下看看刚才经过的吊桥，我个人觉得老君洞还是非常值得来的，是个4A 景区。最著名的是工厂这边，这里是我们柳州3宝之一三江油茶。中饭特意点了很多网友推荐的这里的油茶，不过好像不是所有人都喜欢喝。中饭过后，我们又来到了融水的双龙沟，这里也是个4A 景区，实际上这里是个森林公园。这里郁郁葱葱的，空气中的负氧离子含量非常高。在双龙沟需要徒步相当长的一段距离，但是在森林中徒步并不觉得很累，沿途有很多的风铃，还有一段水路可以坐船。叫什么？普通话叫什么？因为是在沟里，所以还不算很热。徒步的这段路也叫童话森林。一路上建造了很多像童话一样的建筑，还有很多可以打卡拍照的道具。走累了也有很多驿站可以休息下。峡谷里还有一个瀑布，旁边有条路可以爬上去。终于到了山顶，这里面有很多惊险刺激的项目。这个地方也叫天空之城，有很多悬索桥，可以走在上面，仿佛走在空中。这里的悬索桥有不同的难度，这个是难度5星级，只有2根铁索，走过去有几百米，看我们这个小姑娘胆子多大。这种难度系数要小多了，我也选择了这个。不过如果恐高，你就只能走山路了，但走这个桥可以省很多的路程。从下面望上去，这个悬索桥还挺危险的。山顶上还有个玻璃桥，可以说上面形形色色的桥构成了一个天空之城。下山没有选择徒步，而是做了这里的滑索。
这个滑索只需要1分钟，就可以完成1个小时的山路。在柳州融水的行程1天就这样过去了。现在回柳州市区，明天带大家去逛一逛市区里的几个4A 景区，也是相当好看。